刚才海棠在喊我陪他玩耍，但我没空理他，因为我在干别的事情，然后就这里生闷气。玩吧，安安，那就来咯，看看，玩，起来，看看，玩咯。一个他，你看他把他激动了，我们家海棠喜欢很激烈的玩呢。把水道移开了，怕他会绊倒。这小家伙呢，只要一玩起来，就不知道累的。又去躲了，又去躲了。找他不玩了。哇，我以为你不玩，你出来了。不管妹妹玩得多激烈，大王呢经常就是不动如山。累了吧？累了吧？我看你。不要以为海棠会累，这才刚刚开始哦。又玩啊？又玩啊？刚玩的，没停的，各位。每次呢，我都得陪他玩好久，一遍又一遍，直到他精疲力尽为止。每当我觉得他应该玩累的时候呢，没一会他又洋洋的喊你陪他玩。又玩，真服了你了。你怎么又在叫啦？又玩，我好累呀。玩，歇一会好不好？有时候觉得他这种磨人的行为很烦，但又讨厌不起来，真的觉得挺可爱。海棠他就是有这样的魅力，越看越觉得有趣。好了，不跟你玩了，够了啊！今天玩了好久了，玩了快1个小时了，宝宝。我完了，去休息。你看这狗狗，大王在上面已经睡了好一轮了。海棠跟大王就是极与极的分化，睡眠时间都比大王少一半。不玩了，海棠宝宝，放过我啦，海棠宝宝。后来我不想跟他玩了，就躲进了房间，结果他又跟进来了，用鼻尖碰了一下我的脚趾，示意我跟他出去。有没有喊我出去玩？要玩？要玩吗？玩呢，玩呢。没空的时候，我就让他自己玩电动玩具。好在这个玩具他还挺喜欢的，自己玩半小时都不会腻。有时候2只猫追逐玩耍的时候会打滑，所以又新添置了一块羊毛地毯。哇，大王，你待在上面真的实在没动不了了，大王。王出来了。哇，把你抓好可爱。不错不错。铺了地毯，增加了爪子的抓地力，海棠也玩得更加起劲了。你真的好厉害。